你们好哈！今天的题目是蜜蜂讯息、蜜蜂报喜都可以哈。那新恋人已经抵达，是新恋人已经抵达哈。那这是今天3章的，应该都是蜜蜂吧？这不会是不一样的吧？希望我没有看错哈。来，好，那你们可以照你们的直觉跟共感来选就可以了哈。好，那选好了，我们就开始喽。好，那我们就从选择第1号牌的朋友开始哈。1号牌的朋友来，好，我们仍然是用这组牌来看哈。好，因为我们还是要先把第一张牌翻出来啊哈，第一张牌翻出来，来，好，好看一下哈，用比较特别的方式来帮大家寻找第一张牌的位置啊，第一张、第二张牌的位置。好，我觉得就这些。好，来第一张，第一张就金星能量哈，金星能量。好，这张哈，来第二张，水星能量。这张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哈，他给的方向。好，今天的题目是新恋人已经抵达，所以他应该要尽量给我们新恋人的讯号、新恋人的方向。我们先把最底下的东西先看一下，看他有没有一开始就给方向哈。来 ，stars， 这个人哈，他首先他的本质上会比较符合你所期待的人。然后一样，跟之前讲的一样，这一组一样就是那个讯息。如果你平常有跟宇宙下订单、宇宙许愿，你常常心里有比较具体的那一个人的样子、那一个人的形象的话，这一次会比较接近哦。所以这一题还蛮接近你心里所期待的那个人要来了，差不多。所以他今天要抓那个靠近时间呢，哈。我虽然这张还是没有让我觉得他非常近，但是一定。我觉得应该啦，应该要比我以为的再近一点哈，它就不会，它这样子它就不太会符合我今天所期待的那个能量的方向哈。来，竟然是这样子的话，这个距离我们就直接先翻时间哦。半年到1年内，3个月、1年内，看哪一个最近的时间。我抽3张牌，好，3张牌最近的，我直接报那3个时间，好，直接把那3个时间讲出来。是接下来从今天看牌的接下来1年，哈，我就把那3个时间报出来。好，我必须要求这组牌给我的3个时间是，它出现在你眼前，好，至少是第一次出现在你眼前。但是它并不包含你们第一次的对话，好，它出现在你眼前，因为有的时候它第一次出现在你眼前，然后只是大家在同一个场合出现，可是并没有对话到，哈，这个我们就不管。我这3张牌，把3个时间点，让你去感受一下，这3个时间点是最有可能第一次出现在你眼前的，记得哦，是第一次出现在你眼前哦。来，3月底。1月初，你看到我谁抽了哈？7月初，好，就这3个时间，好，你自己感受一下哈。好，那这3张牌还是会有一些特定的情况啦哈。我看它的取向是怎么说。第一张牌说，我忘记了时间。3月底哦，看一下。基本上他应该会在这里的讯息哈，他会在某一个聚会里，朋友的聚会里庆祝，反正是为了庆祝某些事情的聚会里面会出现。可是哦，那一次的见面要小心，你有可能会错过他，你可能会没有办法很仔细的注意到他。我先说，因为他说3月底，我算牌的时间是4月底5月初这一个能量场，所以他有可能是 pass， 他有可能是下一个。所以有选1号牌的朋友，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可能3月底的时候他已经有出现过在你附近，可是你没有注意到他，或是你没有对话到。也许你知道那个时候有一个新朋友，可是没有对话到。如果有这个迹象的话，他可能也是在此之前。但是我这边的讯号会比较接近，因为我设定是
这个之后嘛，所以它有可能它会比较高的几率是讲下一个时间哈，那你大概有留意一下就好了，不用记那么清楚哦，让你大概有个念想就好了。来，第二个说的时间我也忘记了哦，是1月初，1月初的时间，从这张牌最浅的，或者说他可能会在你工作上会呈现一个贵人的状况，会来帮助你会出来。可是他这里给我的第一讯号是，他可能会是一个完全的陌生人的出现，他可能连进你们工作环境里也是一个新的人出现，他不是你现有的人。这张牌应该要是现有的人，现在也存在的人来帮助了。可是这张给我一个很强的陌生感哈。因为我觉得他真的是一个因为他有一个从很远的地方进来的，来到你面前的人，所以他很可能在1月初的时候会像是一个工作上的新角色来到你的工作环境里面，可是他的作用是来帮助你。好，来再来，这个就比较近了啦哈，这个就是7月初哦，7月初放的是不是？不是这 Harrison，这里有可能你们会有一次谈心的机会，见面谈话的机会。他仍然也是给我一个很陌生的新的人，可他可能就是促成你们第一次见话的时候就有谈到蛮多不表面的事情哈。所以如果以这3个能量来说的话，最有机会是这里。我分不出来哪一个能量最强哈。我这3张给我的感觉都很平淡，可是最有机会的就是7月初这段时间，你可以留意一下那个前后。记得我讲那个时间点前后可能30间的那个能量的扩散，所以它前前后后都有机会啦。如果你很在意那个时间，你那个时候就多在那个时间点或什么参加聚会啊这些多注意一下就好了，不要刻意去寻找，因为这只是其中一个时间点的暗示，它其他还有一些能量的故事线的联动，我们可能看不太到哈。可能这3个时间点都有连续。我打一个比方给你看一下给你听一下这能量的概念。就是说，它很有可能在3月初之前就已经出现过了，可是它也很有可能它出现过是因为在工作场合出现过，可是你们都没有对话到。它必须要到这一个夏天前或7月初这一段时间才会跟你有比较深层的对话，因为你们彼此已经知道彼此是谁，然后他会主动来跟你讲话，大概有这样子的一个连续。但它也会变成说，7月的时候已经先遇到，然后最后到1月的时候，他会成为一个帮助你的人的角色来出现在你面前，在工作上这样，它有很多的编织状况，所以这3个时间点，你要把它当成是独立的，不要刻意把它串联，你也不要特别去在那时间点去找，因为它会出现，你就会出现。然后你时间都过了，3个时间都过了，有一些状态都出现了，那个连线才会出现。要记得，它还是有很多的故事线在变化。为什么会变化？因为每时每刻每个人的选择会不同。而这里很多的趋向跟能量的趋向，都是依着最绝对直觉的位置去做趋势的预测的。但是如果它偏向于高度理智跟当下有一些事件的改变去做影响或变数的时候，它有可能会偏离绝对直觉的方式去选择。那这一个趋势它就会有一个偏离，偏离之后它就会有别的路线出现了。好，所以我常说6个月以内的讯号会最准，因为那个变化性就会偏低。因为它就不会包含太多人的变化跟决定了。好，那你就大概知道是感受到这3个时间点就可以了哈。来，我们再往下翻更多的讯号哈。我必须说这2张的组合哈，这个人的出现有很多的原则跟核心都是在于你的决定。而不是被动的。有些牌组我会说，你要依循着你旁边的人、你的朋友、家人的决定，跟着他们走就好。可是这一组蛮多是要依着你的决定来决定，来影响你去预见它的方向跟时间。这组这边在讲的是这个，好，给你做一个提醒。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现在的位置因为我还是喜欢翻一些比较实际的东西啦，空泛的概念的东西就先把实际的东西翻完之后我们再讲好。这2张先这样，等一下要补充的时候我再翻其他的哈。来，我们把现阶段它的位置跟方向的牌我们都翻一下哈。这个我先收，这个等一下再翻。好。我看一下哈，这里盖住了。
这2张牌先放上面。好，先以他现在在哪，他距离位置的方向来看的话，我认为你跟他之间的人际关系圈已经有所联系了，只是我觉得他蛮靠近的，只是我们用比较古典的方式来讲，你们有点在城墙内外，城堡墙，你在城堡里面啦，墙的里面那个城堡这个方向，他还在城墙外，而且城墙外还起雾。起雾的状况就代表说，他不知道，等这雾散的时候，他还必须要经过一层一层的人际关系圈的认识，才会慢慢的直达，通过这个人际关系圈的墙之后，才会认识到你。可是他已经知道门在哪里了，他已经听到城堡里面的声音了，他已经感受到里面的声音了，那就表示他现在有很多的决定跟方向都是要往进城的这个方向去，只是进城有困难重重，就2重。我目前看到就2重，第一，他跟你身边的人际关系还不够熟悉；第二，他每认识一个新的人际关系，他就有新的挑战、新的事情要处理。这样，那我们以工作这边其实有一个工作暗示蛮强的。我一直觉得这个工作上的贵人出现在你面前，这个能量其实对我来讲是蛮强的。我现在还是把它讲出来哈。我认为他应该在工作上面有在努力去发展跟突破，或是表现各种事情。然后他在工作方面的人际关系圈的正值加分会一直往上，然后慢慢突破一层一层，从不是你公司，就是跟你工作有相关的外围，一直慢慢进入到你附近的时候，它就会出现在你眼前。可是它出现在你眼前的时候，虽然是以工作的角色出现，可是它却会像是在工作的活动里面出现。它跟你是没有直接工作上的关系，原本上。可是到了未来某一些时间的时候，他才会发现说，你跟他的工作他是可以帮忙的，可是你们没有直接的关系，你们的交流跟遇见还是属于一种水风能量的连接，不是土能量的，所以还是处于一种人际关系上的遇见哦。但是中间都还是，但是你们踩的基盘是跟工作有关的，可是工作不影响你们见面之后的感情跟感觉了，那个只是一个你们踩在同一个世界的版图上面的一个概念哈。那真正连接的真的有很多的水能量，而且水能量是处在一种交流、朋友、遇见的方向。那距离的角色来了，你们现在踩在同一个圈里，可是他在这个圈里面的最边边，他还没进来，就跟我刚刚讲的哈，还没有，因为有3个距离的暗示都让我觉得说他现在跟你在一个同心圆里啦，但是他还在这个圆的最边哈。慢慢的情况会变好，越来越多人会欣赏他、赏识他，给他很多机会，然后才会慢慢认识到跟你比较熟、比较近的人，然后他会在认识够多、足够的人之后，你就会在他认识的人的旁边或后面被他看到。这组牌有一个我蛮喜欢的侵略性的好奇心的有野心的好奇心，好，好奇心先讲，就是说你的出现，你未来在他面前出现的，会让他产生一种无法不在意的奇妙的感觉、陌生感或是新鲜感，反正不知道，反正他会引起他内心有某种强烈的好奇心，想要靠近你，去跟你多说话这样啦。那你对他来说蛮有幻觉感的，这就是有一种神秘感跟不真实感啦。所以在某一个角色上面、条件上面来说，也许他蛮符合你所期待的人，但是你对他来讲是一个非常吸引他没有见过的一个。我必须说，当他出现的时候，你是算占上风的。他对你的感觉比你对他感觉强烈太多了。然后他甚至有一点点会偏向于讨好你这个角度，这样。我这边不太有感觉到你会不会明显感觉到这个你喜不喜欢这个人，但是你会有明显感觉到这个人看你的眼神就是喜欢，没有别的。哦，你会很明确感觉到这个。好，这里清晰的状态是这样。来，我看一下其他。哦，好，我必须说哈，初期你们之间缺乏的是什么？你对他的热情，可是他对你的热情是足够的爆发型的哦。
就是说你们对彼此的热情是不对等的，可是他那边会有就这样讲好了。你们两个遇见之后，你们两个人加起来的火能量，我们算100%，他那边可能会有70-80%，而你就只有20-30%这样子。然后你会觉得它太热了，太 hot 了，然后你会觉得好像没那么多感觉。可是记得我的原则是，你们会处在一个都一样是100%的范围里面，所以你们会达到平衡，就50-50，不是它消弱了，而是你变更有热情了。那它的热情其实不算有减少，只是在这个空间里面就只能包含100%的热情的时候，你们会平均，所以会变成什么？它会让你越来越满意，你会越来越感受到它那种活力，而且那个活力会影响你。然后在灵魂的角度上呢，其实灵魂的定义比较简单，它就是把你们两个灵魂是设定在要恋爱的、适合恋爱的，本来就是用来恋爱的两个灵魂。你们两个的灵魂的搭配就是非常容易进入爱情的状况里，所以他在遇到你看你的时候，他这个点就爆发起来了。他的就是，如果他的本质上的星盘里面金星，我觉得金星能量如果它有它有射手，有水瓶，然后有双子，或是有牡羊这种，它的主动性就会很强。那如果你的金星上面是有天蝎，有天蝎，有巨蟹，或是有天平这样子，会产生某种很让人舒适的神秘感，然后吸引他往前冲。反正就这个是题外话，我的意思是说，还是会有一点点跟星座影响到他一开始遇到你的时候的所有的主动性跟节奏了。但是我们把星座抛开的话，他的主动性已经都偏强了。然后如果回到星盘上面是有各方面是象限来说比较搭配的话，那一个灵魂上的水能量搭配的就会加成上去，这样。所以我个人认为，当你感觉到这个人看你的眼神是喜欢的时候，你心底是不会有拒绝的。因为什么？因为这张牌说，其实他有很多的条件都是你心里所期待的那个人，你只是那个热情好像起不来。原因我不知道，但是他这边有说，跟你以为你的热情会很澎湃的起点不同，起点不同。好，没关系，我们就看一下，我用2个数字来看一下你们当下遇到的时候一个情况。决定权在你但是第一，决定权在你。你感受到他喜欢决定权。第二，你会很在意你的朋友对他的观感如何，可是通常都会得到还不错的分数了那这一题很奇妙，你要不要决定自己要不要喜欢下去？喜欢这个人，你竟然会听蛮多朋友的感受语言的，这一次就会非常强化这一件事情。我没有觉得不好，我反而觉得这个人会带来蛮不错的好能量。你旁边的朋友对他的评分都还蛮高的因为一开始你们两个的关系的核心的美感是处在是正义牌里面，是非常炙热的好能量，再加上水星能量的一种高度的思考，又出现魔术师牌，本质上就已经是魔术牌，然后2个加成魔术师牌，就变成说，在他的角度，他其实是能显化他想要的状况。意思是什么？他想要追逐你，他都能够表现出最好的方法跟最得你心的方式，跟他所表达的各种东西，都好像都会很对。再加上他又符合原本你所期待，很接近你所期待那个样子，所以他就变成很多个加成状况的时候，就势如破竹的，就好像能够都表达的很到位，然后你会感觉到频率很对，这样。然后那一个起不来的火能量，它一样还是会起来啦。就像我刚刚讲的，最后会变50-50，都分摊好。你们俩会一起共有，甚至我觉得会超越，因为这组火水能量很强，他的那个行动，他的那个想要做什么的冲劲往前的力量很足够，很足够再加上这里感觉像是旁人有在推一把这样子来，我再看一下更深的东西。好，这边说你会有一种
等到他的主动性更强的时候，你会有一种这该怎么说？你会有一种好像愿意把自己投身进去的一种新的状态，好像原本对于喜欢一个人之前爱情的挫折，或是有一些心得，好像你都觉得没关系，就抛开好了。这个人给你一个舒适的感觉，你可以让自己再重新进入一个全新的空白的篇章里面，创造一个全新的爱情故事。你会有这样子的舒适感，是这个人给的哈。好，看来就是时间问题了，一样啊。通常哈，我讲到最后都说啊，都是时间问题了，就差不多就是好事，就是个好事情的，就只是等待时间，因为它就变成是唯一的缺点这样。看完这全部，让我重新思考这3个时间点的强弱。我会跟你说，夏天刚开始的时候，你要注意这个人的出现。好，为何我要说你要注意，而不是那么肯定？因为他出现的时候，你附近的人际关系跟复杂性会起来。这个意思就是，他会不小心混在你认识的人里面，然后你会觉得没有必要，或是没有机会，或是不那么想要去认识一个新出现的人。他虽然可能是你的朋友带来的，可是你就会没有那么大的冲劲出来。这就是我刚说的火能量消落的那个位置。但是从整个能量看起来，趋势夏天刚开始的时候，它确实是有一个最好的情况会出现。因为我发现后面这2个时间点都是他后来对你做的事情，还代表了某一个时间点，你们2个会有分开一小段时间的一个趋势，所以它暗示着你们前面就已经会认识，他前面就已经出现了。好，因为后面的感觉不太像是陌生人的状况，好吗？好，那我看一下恶魔牌对这全部的讯号怎么说哈。我先问恶魔牌那3个时间点他们的感觉，来，第1、第2、第3，来，然后我再来问2张恶魔牌对我刚说的这全部的想法。好，第1个时间点说3月的那一个哈，3月的那个时候会有一个新的阶段，你们关系会变得再熟一点。他给的是这样，那看来是未来性的哈。来，再来，这一个说1月初的时候，就是我刚刚觉得你们2个可能会分开一段时间，就是说你们可能会有一段时间没遇到哈。那这里是说，是能量上刻意让你们避开一些你们身边一些坏能量了哈。可能你们2个彼此能量那个时候可能不太融洽，所以那一段时间会有一些外力让你们2个不会在那个时间很长见面，或是不会见面这样。好，我刚想到一个想法，我等一下说。我先说好了，我怕我忘记。这边这样子说就表示什么？可能到了明年，或者不能说明年，到了下一个1、3月那个时候，你们可能还没有在一起，你们都只是还是一个朋友的状态，变得很好这样。因为我觉得这里说你们关系会变更熟络，这个3月是那个时候才开始要变好，所以只是后面再往下，我不太确定还有什么，因为我也翻不到。然后我只是说，照这个能量趋势来说，我觉得到下一个3月之前，我觉得你们还不会在一起，但是关系有越来越好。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暑假筹。这确实是一个新的关卡点，因为这张牌说这是一个新旧分野的界限，所以夏天初应该确实是它出现的一个蛮好的时间，因为这边有一个新旧切开的分野界限有出现在这里。好，那我来看这2张牌对于今天翻这些牌它怎么说，我觉得是这个意思。这里说这个人应该确实是在人际关系真诚的，你跟你比较好的人际关系里面要出现了哈。然后，不过这张牌有讲了一个很特别的点哈，我要思考一下他到底怎么说。他叫我把这张牌当成一个提醒跟你说了，当结语好了。他说你有可能会以误会今天讲的那个人是另外一个人，有可能。所以
好，他只给这个提示而已。然后，可是这个提示后面这边多了一个声音，就是利用朋友的眼睛帮你看，帮你寻找，可能会好一点。哦，好，大致上就这样哈。我觉得今天讯息到这里就可以了，我觉得差不多可以哈。你再期待一下哈，1号牌的朋友。那虽然今天新恋人的抵达，因为通常新恋人的抵达都不是马上要出现的啦，只是通常新恋人的抵达的讯息，我都觉得抓得很精致，比较清晰。他会讲的比较尖锐，就像我刚刚讲，就会有个明确的时间点。通常我用这个题目的时候，我会故意这样子去查哦。那这就是今天的讯息，所以我们再一起期待一下吧哈。记得夏天蛮重要的哈。我先讲夏天那个时候，它很有机会出现在你眼前。可是我觉得你发觉我今天讲的人是他的几率是难度偏高。但是不代表没有，难度偏高，除非你那个时候直觉超级强，或是他的主动性或他的直觉超级强，他可能会破开这一个迷雾，有可能哈。没关系，我们再期待一下吧哈。好，那就这样，谢谢你来听哦，祝福你哦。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选择第2号牌啊。好，你最近看到我都在摸这个哈，有些小秘密。好，来。我们一样哈，今天的题目是新恋人抵达哈，无论蜜蜂的能量、启发、启示、报喜各方面能量再强，我们还是直接来翻一下新恋人抵达的讯号哈。记得哈，我常常会忘记讲这个新恋人抵达，就是它会有一个明确靠近的讯息，但是它不是马上。我当然是希望它是马上，3个月内马上出现这样，但是有时候就会远一点哦。能量最好的讯息，我觉得6个月上下那个时候，我觉得是。我能感受到最远的距离，就差不多就这些了。太远，我总有一种，因为我自己会有一种不信任感哈。那没关系，我们一样以快速捕捉最强的直觉的方式来把它找出来哈。来，好，等我一下哈，把牌阵列好，我们来翻2个啊，金星跟水星的能量，来。金星、水星的能量，好，这偏到哪里？偏这里，好，好，看有需要我们再翻，好，来，旅程，新旅程，我先做一个提示哈，如果选2号牌的朋友，你最近有一些，你觉得是大转变的感觉，就是换住处、换房子、换交通工具，有一个换的感觉，然后又是有一种新旧的感觉，而且新的能量比较强，你会忘记旧的，新的就是反正你进到了一个下一个，换工作，哦，决定了什么重要的事情对你人生有一个大改变的感觉的话，那这张牌告诉我的暗示是。那一个他那边所带来的金星的能量，他身上所带来的金星能量很靠近。那这个意味着什么？我觉得他这里的告诉我说，是他的金星能量的性格上面的讯号有比较强。那好，我觉得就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再讲下去，我觉得我想想，因为我在讲下去，我想讲星座，可是我觉得，因为再往下讲，他就必须有一个你觉得是谁靠近了，然后我就觉得要让你可能要叫你去问一下他的金星是什么，然后我再帮你确定一下是不是这个人这样。可是我觉得这个都太后面了，我只能告诉你说，他这个人，如果你是有到我刚讲的这个变化之后的话，那就这个人差不多要靠近了。好，那如果没有的话，这张牌讲的是差不多会在你接下来的某一个这样子的决定之后。那个时间点，它就会有比较靠近的，就是2个时间点的差异了。但是这边还有一个更扩张型的、更高的可能性的范围，是在讲说，他可能因为换工作、换房子、换了什么东西，然后靠近了你这个泡泡里。基于这2个点，我来看哪一边比较可能了。我们先看他是不是主要是不是因为他有做一些我刚刚讲的那个改变或什么的，然后靠近你是他那边的改变所形成的。好，那我看一下
不是，是你这边的。好，他那边的这个讯号偏弱，就是如果我意志上是觉得是那边的话，他这边那个讯号是偏弱、降落、变弱，一直变弱。然后减速、逆风、逆向，有点水星逆行的那个概念，但不是水星逆行。然后不是他那，是你这边，所以你现在的状况跟你有没有已经有一个大的决定，这个来去确定他有没有靠近的点是比较符合你这边的哈，所以你感觉一下了哈。那这个不太算是两条路，这比较像是说，先让你感受一下它的时间点而已。但是这个时间点比较像是说，它有没有明确的出现在你眼前的时间点的距离。如果啦，哈，我先假设大家现在都没有什么大的决定，都还是过一个平淡的生活这样子，然后来看这个哈，你身边没有，我先讲，如果你是没有的话，我来帮你翻一下大概的时间点跟他现在的距离。如果你有，哈，我们就在这边打住，就表示说他已经靠近了，就在附近了。好，那我们一样来翻一下他现在的距离，跟他现在的身份，跟他现在的角色可能会是什么样子的人。这个是一起来翻的哈。那可是如果跟时间点有关系的，都是第二种项目的人，就是你没有各种大决定，可能后面的时间点哈。那第一种人就是我在讲，就是最近啦，就是最近就这样哈。好，来看一下他的距离哈。这个距离就是它现在的方位跟你的关系这个方面的距离了。诶，怎么有牌是反的？哦，这么特别。哦，好，我先把它。好，这么特别。来哈。那我把它再洗一下哈。好，先这些我看一下，直观的看距离，我不要挖太深哈。我很想排斥掉他说是工作里面会出现的人，我非常想排斥这个。可是他这边有告诉我说，他已经在你的工作范围里面出现了，而且他已经看到你了，他对你已经有一些特别的感觉了。好，那这样子的话，我要回头看这个。以距离时间点来说，我跟你讲，他的人的距离，不管是刚的那两条路来说，都很近，都很近哈。来。我来确定一下，是不是这两条路线都是在工作上的人？就一个，然后问一下恶魔牌。这样。哦。哦，这个讯号很特别。我问说是不是工作上遇见的人？他恶魔牌叫你张望一下，他应该就在工作的范围里面出现。可是这个数字却告诉我说，它不是出现在一个幸福的角度，它是出现在一个有警讯、有危机的角度。所以这个人在工作上面，可能第一你不需要他，第二可能他会给你带来麻烦，第二或是他在的那个位置他是会带给你麻烦的这样子，所以你可能不太会想到说是那个方向的人这样子吼。那他这边又说你需要抬起头张望一下，有点像是扶住墙往隔壁房子这样看的一下，你才会看到的人，表示他现在跟你是有一个距离的。甚至如果这张牌有可能在告诉我说，你们两个中间有一个安全的保护网隔开，这样工作范围里面，所以现在你们两个是不通的。可是
这讯息无论是刚那两条路，我觉得都统整到一条路，就是他应该会是在工作上面会遇到的人。可是哦，你们两个现在的能量跟范围里面是固守在自己的区域里面是毫不相干的，中间有突破点吗？这边说你们两个人的突破点是有人看到了你们可认识的契机，可是目前这一个讯号还没出来。这个讯号还是蛮符合恶魔牌在讲的是正在张望、正在远望、正在抬起头，或是跨过墙正在观察。但是从这里又看得出来说，但你们这一个堵在中间的墙，跟固守在不同的城堡里面的这个墙或是这个门已经打开了耶。所以也就是说，开门的人跟能穿越这个的人，或是制造这个你们两个认识的门的这个是其他人，而且他是在某种好像跟你们两个都认识的关系里面，突然惊觉觉醒到你们两个怎么没认识，应该让你们两个认识啊。所以他在感受上对你们两个感受是觉得你们两个是合适，应该做朋友。可是，在你们两个自己的视野里面，其实会觉得彼此毫不相干。可是我必须要说哈，这张水能量有说你们应该有有特别的角度跟某些会面遇到的时候，他对你的感觉和你对他的感觉有一些差池，有一些不同了。他好像有看到你讨喜或他能够喜欢或他会喜欢的点，他也觉得很意外哈。可是他放在心里却没有行动，因为能量还蛮小的，才刚起来这样。所以这一个人，其他的人惊觉到你们要认识的这个人，他其实一开始的出发点并不是要让你们两个认识或在一起，他不是这个角度，他是只是觉得，我觉得他是一个比较不经意。我思考一下哈，我觉得他是一个比较不经意、比较轻巧的，只是觉得说，哎，你们两个不认识哦，是有一种这种很淡的感觉，然后就随意的提起，随意的拉拢，很轻松的，就只觉得说，就有点像是你把它想成是在学生生活，然后在餐厅，大家你跟这个朋友在吃饭的时候，然后他看到那个人，然后那个人他也认识，所以他就把他叫过来说要不要跟他们一起吃饭，然后聊聊天这样子，就这种非常淡的感觉。或是在学校两个人，你跟你的朋友在跟这个人在学校走路的时候，然后遇到这个人，然后就叫住了他，就跑来跟你们聊天这样。那也是在这种轻松的聊天之后，才说啊你们不认识哦，这种很淡的感觉的时候，把你们连接在一起。可是其实我觉得这里有一个先后顺序哦哈。我提示一下，你们这两条路都是一样的哈，都差不多，只是时间问题。这里有一个顺序，就是其实他已经看过你了，只是你没有印象。我这边有看到一个你完全没印象的感觉，因为这边有在暗示你们先前就已经有交谈过了，可是你没什么感觉，没什么印象。可能他那时候也没什么表现不好，或是你有一些别的事情，反正你这边的能量很弱，而且你们两个的牵连真的很淡哈。然后，嗯。好，然后我要回到这个位置，因为这个位置有在召唤我解释一些东西。我刚刚一开始说，第一种类型的人就是你已经最近有很大的事情决定了，然后他已经靠近了哈。然后第二种是没有，然后再等待未来性这种哈。这两种人我都必须说一件事情，就是他其实都很靠近了，他其实都很靠近，因为这边的连线在这边翻起来都已经连起来了。然后我必须引用第一组人最近已经有很重要的事情发生，然后已经非常靠近的人，第一组人的时间更靠近，而且如果你是工作上的决定的话，那你会跟这个人更靠近哈。那第二组人，我觉得给我的感觉比较偏向是对方决定了要再更靠近你，两个能量不太一样，但都总有一个新篇章正在开始书写的感觉啦哈。这个因为两个能量都有点在互相挟持，我不太确定哪一个能量比较强。好，反正这两条线就这样。好，总而言之，殊途同归啦哈。
总之，我觉得他已经非常靠近了哈。那这时候就要冒险一下，我们来看一下天使牌、天使历法牌有没有真的印证了我所谓的靠近，到底有多靠近？还是其实我感觉的靠近没有我想象中的这么近？好，那这样我们来3张哈，3张能量评分，我没有要觉得第3张比较弱哈，3张能量评分，然后我就把3个时间点告诉你，然后再多翻1张牌来去印证一下它这3个时间点的寓意哈。第一个，我跳着翻哦，不连抽。第二个，第3这边，好，然后我再翻这张，我翻暗一点的好了，这张，它其中代表的寓意，好，我仔细看第第一个时间点写说大概年末，冬天年末的时候，然后他说年末的时候你们的关系是有一种发芽状态，好发芽的状态，感情会有比较更深入的、更理解彼此在更深层的。如果他这里是这样讲，我觉得之前就已经认识了哈，因为他这个比较像是2阶段，在你们感情关系有在更深层的关系，我觉得这个不是你们首次认识的时候，我觉得之前就认识了。好，那再看一下这一个，不是之前就认识了啦，之前就已经有比较好的交谈，或是已经知道彼此是谁了啦，哈，就是比较有基本朋友的状态了，在这个之前就有。看这个39，这个是说秋天中间，9月底10月初这段这里，那这边是说你们那个时候才有比较有聊私事，有谈心。那也表示在之前。好，来看这。好，这里有说一个很近的，果然是很近。他说大概最近，你们就会因为朋友的聚会或是一些活动，朋友的关系跟朋友有关系，或是介绍跟朋友有关系的方式会认识彼此。那记得核心是应该跟工作上面的认识，你们的工作应该很近，你们的工作应该很近。甚至可能是同一个公司、同一个类型的，你们不是完全的陌生人哦。然后对你来说，你可能知道他是谁，但从来没讲过话，或是你完全不知道他是谁，你以为这是你第一次认识。可是对他来说，他也早就已经认识你，他已经跟你讲过话，但是你忘记了。记得我刚前面讲的哈。然后你会很意外，他早就知道你了，应该有这个关键点哈。虽然讲的这么精确，但是有可能会出现，但没有就算了，因为他有一个基本点，就是你跟他有一个落差。其实他的基本点设定在你们两个应该是全然的陌生人，可是我总觉得他那边的能量有多一点，因为这张牌的影响大，因为这张牌有说有某一种连续的巧合有出现在他身上，而不是在你身上，可是他就是给圣杯1，表示说他对你的感觉、存在感跟有感情是比你再多一些分数的这样。所以我才会这样子诠释。反正不管，反正近期，我觉得他这边说的近期，最快40天开始，不是40天内哦，是40天开始之后，就应该有事情介绍认识了。好，我是直接把讯息报给你而已，而我的感觉，我的直觉只有觉得很近，然后数字是这样，我就把数字跟你说而已，好，那你留意一下啦，我觉得应该要认识了吧，好，我看一下这里，好，这里说，其实它出现的时候，你会感觉很明确，好，你们现在的关系跟距离差的是一个特别的事件、特别的事情，让你们认识到彼此。那这个特别的事件会让你们两个对彼此的观感跟什么有翻新的感觉，这样。但是就差那个事件，差那个界限。好，反正就等。我觉得在等的就是那一个，我刚说会有一个聚会或活动什么的吧，然后让你们认识。它不是一个只是比我在讲的刚我前面不是讲说有一个很淡的认识吗？他这边说不是很淡的认识，这边说其实是有一个聚会活动，或去参加什么吃饭什么的时候遇见的了。好，他这边有讲的很明确。那再来
以灵魂的角度来说，我跟你说，这里说你们两个灵魂是会打架的，会辩论的，会想法不同的，会打架、吵架这些的，会有纷争的。但是这个的核心是设定在越打越好，越吵越好，只要有交集、有摩擦就有火花，感情越来越好。有一种不打不相识，越打越好的那一种情侣关系，你们是这样子的关系，就是很激情啦，很激烈啦，很激烈。所以这边又特别讲一件事情是，其实你们两个在一开始认识的时候，你们可能会有一些话题对话是不合的，意见相左的。可是通常会这样子，在我的牌的系列来讲，就是说，他如果是走向越不合、越吵架、越辩论、意见越不合，然后火花越强的话，那就表示你们其实不会油然的从心底升起那个真的讨厌对方的感觉，没有啦，就只是磁场对撞的感觉，反而会升起的是什么？对彼此的在意越来越强。哦，好，我觉得这组大致上就这样。好，我觉得讯息已经给很多了。那我看一下。好，来，我来看一下恶魔牌对我刚说的这个顺序，他怎么说？2张好了。哦，这边说不要紧张哈，整个你们两个认识整个事件、故事线、不同的故事线都还在组织整合中，有一个很强的 leader 能量正在组合你们两个的遇见，所以不要急哈，他已经在整个组合。然后你们两个之间的一些负能量、坏的能量已经都在清除、在消减中了。也就是说，如果我们把它比喻成你们之间让你们两个别人遇见那个墙或是雾，已经正在散去了，差不多的时间点就要到哈，两个就是这样讲。好，那我想就再等一下，时间点有很近的哈，你再期待一下。好，我觉得还不错，我觉得这一组的。我是由衷的希望，越多人在我讲的时间点遇到这件事，这个人出现最好，因为我觉得不要等那么久，已经快年终了哈。好，那就这样哈，那祝福你们，谢谢你们来听哈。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选择第3号牌的朋友哈，今天的题目是新恋人抵达。好，新恋人抵达，通常我就是抓他最近的距离了哈，希望不要太复杂，因为第2组牌还蛮复杂的，然后第1组牌很清晰哦。好，我希望第3组牌能够更直接一点，更清爽一点，更清爽一点。好，那我们先把金星能量翻出来。好，水星的部分我通常会一起翻，可是今天这组我特别有感觉，专心把金星翻出来，方向就应该会对了哈。如果没有我再翻哈，但我觉得应该不需要。来。给我答案吧。好，这里来。好，我觉得应该这里就好了。很靠近，很靠近。既然第1张牌是这么靠近的话，我们就直接以靠近的能量来翻，直接翻。这个。我觉得这3号牌的暗物质能量比较强哈，来靠近呐、他觉得很靠近呐、我来把多近跟距离翻一下哈，打一些讯息，看他在哪个位置。时间的话，我们等一下最后再翻，我先把这个翻一下。我觉得这里就可以了。果然很靠近。我翻到这里，我就已经发现它非常靠近了哈。然后它已经在附近了。然后好，没有在工作方，等一下，翻仔细一点哦。它很靠近了，你们说过话了。你们聊天过了，然后感觉还不错，有聊过一些跟爱情有关系的事情过了，然后你们的兴趣还相同，喜欢去的旅行的地方，未来想做的事情、梦想各方面都很雷同。对于未来的想法、想象力各方面都很雷同。他已经出现了3号牌的朋友，只是你们的关系还在最基本的方式往上去因为你们之间还有东西没被唤醒，所以现在他应该
我觉得这个非常合逻辑。如果你有感觉，你早就知道，你就不用来看3号牌了。这边在讲的就是说，你们刚认识，可是都还处在一个朋友的状态里，以最近的距离、最近的关系是刚开始成为朋友。他这边最近才刚开始变为朋友的讯息还蛮强的哦。而且已经有感觉到聊天各方面感觉都还不错。如果你没有没关系，他那边有这一个感觉，可是他还是处在一个非常淡的感觉里面。我跟你讲，因为他现在为什么朋友关系才刚开始？因为这边说了，这边也说了，好，这边说了，这边也说了，然后这边也说了，无论是远近，这3条路径都说现在才刚开始成朋友的关系才开始。因为什么？因为眼睛才往未来的方向去看过去。可是这组牌其实在你们对话里面的时候，彼此的喜欢跟致命的吸引力跟就是会让你喜欢的东西已经有出现了，可是它的能量是突然就偏弱，突然就消弱。它其中包含了某种不相信跟不想相信，所以其实有，但是觉得不可能。有很多的负面能量让你们彼此对彼此的喜欢转了个弯，转了个，反正就2个人都觉得没有那么好的事情，2个人都觉得自己会错意。其实你们有不过这里跟等一下772是不是？好，这2张牌说你们真的会错意了。不过再等一下，你们这个朋友在认识更多、多一些朋友的交流互动的时候，好的能量就进来了。然后你们的话题会慢慢变多，而且你们还很有机会会开始约去一些比较远的地方了。那我这边要说这边可能在暗示一件事情：如果你的朋友有在约说大家也去哪里旅行的时候，里面有掺杂一些新的朋友或什么时候就去，因为他可能就在里面。这是另外一条比较淡的线，就是你跟这个人的对话，在第一次对话的时候，其实就处在一种刚开始创造朋友关系的感觉，所以2个人对彼此的互相喜欢跟好感都直接往后退了，变回就是一个很清淡的朋友的关系里。可是这里却告诉我说，在未来的某种行动的决定上面，你们关系会有进展，会在更往前好几步，因为那个时候的好的能量就追上来了。所以如果朋友有一起约要去哪里旅行，或是去哪里玩，然后跟新朋友或什么就去，要去，因为这条线代表2个可能：第一是这个人会跟去，第二是在那个旅行中会有你还没认识的人会出现。我先说这条线基本上它大的能量是说已经认识了，可是它也包含了某种能量，就是新朋友。虽然这里我已经看到是已经认识，可是这里代表的新朋友，所以这2个可能性都有，只是比例上的差异上。所以，可是这里在告诉我说，某种行动上你要去，它会以一个新朋友的概念要出现了但我个人的直觉是觉得已经认识了，他已经是你已知的新朋友里面的范畴里面了啦。来，好，基于这个点问一下恶魔牌觉得如何？来。已经认识，然后还不认识的新朋友将要在某些聚会里面认识。来，这2边怎么说？第一个，已经认识的点，他说你跟他的对话，跟他的接触，你会发现他跟你原本认识的朋友不太一样，然后他的价值观各方面都有一点点前卫，跟你旁边的朋友原本比较保守的，或是反正他是一个作风各方面都比较特立独行、比较前卫的角色有出现。那这边恶魔牌在提示说，要认识他，要跟他变友好，或是他跟你变友好，你们2个人都可能要摆脱一些旧的、之前的爱情的心得或经验。这个是一个全新的局面，会有完全不同的爱情的路线会发生。这组你要注意一下。所以这边在暗示说，你还没有真的认识到他啦，这里是说已经认识的人如果他是已经认识的人，他说你还没有真的认识到他真正的他啦，还差一段距离。那这边说，如果我们在问说，其实是还没是要在未来接下来是又以新朋友在认识的，这里说其实你们会有
第一次见面跟第一次对话就会有蛮不错的互动，因为这里在说你们会听到彼此心里的东西，这里说你们会听到彼此心里的东西，所以接下来在新朋友的角色里面，你很有可能跟某个第一次认识的朋友，你们就有一种交心的感觉，很容易就找到比较心底的东西，很快就会有共识。好，这2个讯号就在这边先告诉你，反正我们总归来说，无论已经遇到或还没遇到，这个人现在就在你身边，是一个要出现跟已出现过的一个新朋友的关系。那你们自己注意一下，看你是属于哪一区这样子。好，那我来翻3张天使历法牌，这个我们要翻的是什么？我们要翻的是，我不是要翻你们何时认识哦，我要翻的是你们关系的开始在意彼此的时间点。好，开始在意的彼此时间点，那就表示什么？这3个时间点之前你们就已经认识了，好吗？好，来。这个其实这个翻牌法有点刁难天使这一组牌，怎么刁难法你体会一下哈。反正我翻3个时间点，3个时间点不在同一条时间轴上，是独立的3个时间点，但是3个时间点都代表了你们之前就先认识了，而3个时间点的提问是你们2个开始比较在意彼此的存在的时间点，好吗？好，这样子清楚了哈。来，第1张。用跳着，我不要连着翻。第2张，3，好，第1个时间点会在11月初的前后哈。好，第2个时间点应该会在下一个3月初。第3个时间点应该会在夏天正中。好，来，我们把顺序。好，这个牌我先确定一下是已经 pass 了还是未来的哦。已经未来，这是未来，但是这个能量比较弱。到3月，等一下，我放错了，等一下。好，3月我没放错哎，我在干嘛？等一下，让我整理一下。不是3月，夏天的这个能量偏弱，也就是说，以你们会开始比较在意的话，可能不是暑假这个时间，这个其实偏弱哈。如果都已经出来，我来比较一下3个时间点。这个讯号比较小了，因为我没有用到4个数字哈，我只是大概讲。看来这3个时间点来说，你们开始会彼此在意彼此的能量最强的时间点是冬天开始的时候，差不多进冬天的时候。然后夏天这一段时间，可能我觉得是比较像是你们开始做朋友、比较认识的一个阶段了。因为这个你们开始在意彼此的能量偏弱，就是我觉得不在夏天，夏天大概就是还是以一个普通朋友的状态在相处而已。那就发。他这边说下一个3月初，你们的关系应该也有在比较好很多，是好很多的状态，而且是好啦。如果以这个流线，虽然这3个是不同的时间点，但是如果这3个时间点是串在一起的顺序的话，他这边有可能会说。你们可能会在冬天的时候会
接近，比较像试着交往，因为那个时候比较在意彼此的感觉了，但是也不一定会确定关系，或是确定要试着交往，没有，就感觉会变得比较近，然后真的感觉会变得水能量爆发的时间可能要到下一个春天那一个时间，关系会变更好。可是这边有说，大概在秋天以前就应该已经有认识了哈，你要期待一下。然后可是能量最好的、最在意的时间应该就要到冬天这样。所以秋天到冬天，我觉得这是一个关键区。他这个人会明确的浮出来，他会从朋友的状态里面浮现出一个你会有感觉的一个状态里。好，来，基于这3个时间，我再翻一张牌来看一下。先翻暑假这张牌。这边说暑假这里确实是建立朋友关系或认识非常比较，以这个概念来说，确实是比较强一点。那可能到秋天、冬天这一段时间，你们前面已经累积了一些对话之后，可是到这里的时候，关系会比较突飞猛进，会有更多的聊天，更多的关于未来价值观跟人生方向，已经比较像是朋友在更深入的聊天的一个状况了。大概就秋冬的时候哈。果然，我必须说了，整个能量的顺序，它多春天3月初这段时间的时候，关系确实是有在更上一层楼的变化，所以你可以期待一下，跟这个新朋友的关系，应该是要到明年3月前才会有一个比较接近确定关系跟有恋爱的感觉的交往的感觉，要到那个时候。可是前面就是朋友的关系这样。那3号牌应该，我觉得他这组这个人的出现的感觉会蛮明朗的耶。然后选到3号牌的朋友，你回想一下，我们之前好几组牌，你选的那个方有没有跟这里有符合的？我发现这组牌有连接到前面好几支影片的内容只是因为我觉得夏天这一个讯号被提了好几次，还有下一个3月这个时间点也被提了好几次，在前面的影片有几个有被提。如果你一直都选到的话，你可能要注意一下这个讯号因为它会有一种夏天认识，然后一路认识关系有很高的会慢慢会有一些对话频率会变比较高，然后一路到明年春天就发展到一个比较熟成的关系的进展的状况。3号牌有这个取向所以你要对照一下跟回想一下其他人那个。来，我用恶魔牌来问一下这个。我刚讲的这个顺序，虽然我抽的时候是以独立的时间点，可是我觉得它连得很紧密。来问，就光这一个时间点来问恶魔牌2张牌怎么讲这边说到那个时候，你们的关系会进入到一种安静下来、沉淀下来，然后确认彼此的真实面貌的一个状态。这边2张牌的合讲就是这样，然后彼此的秘密会交换，大概到那个时间点前后，我觉得就是大概下一个春天前后，你们的彼此关系就会到是一个深层的。这里只是对话，可是这里是真实的认知彼此。这里才有一个真实认识彼此的一个状态。好，所以整个能量都直指着在往下一个春天3月初那个地方前后在发展3月4月那个时候在发展，就双鱼座、牡羊座生日的那一段时间在发展中好，来，我们往更深的位置翻一下因为还一点点时间，我把它翻起来。先把2张牌翻，先把这里。以灵魂象限宇宙角度来说，你们2个的遇见一开始就被设定在稳稳当当、安安静静的进入恋爱状况的一个模式。你们的灵魂本来就这样，你们每次的遇见都是这样，它没有澎湃的东西，它都是一种2个灵魂都是一种准备好要恋爱的遇见，这样。它不是说你们2个人被注定就是每次都要遇见，没有。他的意思是说，你们2个每次遇见的时候，没有别的关系要形成，就是要恋爱的关系要形成。这2个灵魂每次遇见的时候都是这样，所以这里你们从朋友关系遇见开始的时候，其实就已经走向了爱情那个路径上了。只是他一开始被设定在朋友的关系，因为这里3条都是以最初步的朋友关系做起步。可是其实这边就已经有暗示了，它是爱情的走向，只是因为它是逆向的，它只是一眼闪过这个念头，他没有一个行动跟进行的，因为他一开始就却步了。可是，在灵魂的角度上却说没有啦，其实一开始就很笃定这个是要走到爱情的。可是他
还是会受限，因为毕竟它是水能量，它在任何环境跟各种容器都会去适应去做变化，所以它被这里一开始被设定朋友关系的这一个角度被适应了，被设定了，所以你们会从朋友这个角度慢慢的往前走。可是无法否认的是，你们本身本质上就有一个很强的吸引力有存在，可是那个吸引力也是一闪而过就坠落了。好，可是它还是有存在过，有存在。那再加上我们一开始翻的这个金星能量是爱情牌，它这个即瞬间产生对彼此喜欢的这个能量，它就是只有一瞬间出现。它那个时候会暗示你或他，暗示什么？让你们的关系不要就只是朋友认识之后就没了。他有点在心里做一个暗示，敲醒说维持住这份关系，因为爱情在后面。哦，他的意识上有这个你无法用你自己本来的意识去意识到的某种很深的能量的意识，有感觉到这件事，有被叫醒。所以在你们做朋友开始认识的时候，他其实就慢慢的要往我刚刚说的下一个春天去发展了。你们会自然而然的会增加彼此的对话。哦，好。那你感觉一下了？我觉得这一组看起来是走的健健康康的发展出爱情，可是我觉得不简单。它其实有一个突飞猛进的状况哈，它大概关系的进化速度6到8个月就会到一个好像有爱情要确定的感觉会出现哈。好，那这就是3号牌的朋友哈，你期待一下这组，你要感觉一下跟其他影片的共同讯号在哪里？我觉得这组有一直在暗示跟其他影片有一个连接，好像在讲之前其他影片的某个讯息。好，你感觉一下哈。好，那就这样，这3号牌的朋友，那今天新恋人抵达讯号就到这里哈。你感觉一下，我为什么一直提示说你感觉？因为他好像在唤醒跟提示我说，之前这里的讯号之前出现过咯。哦，这样子，好，那我们一起期待吧哈。谢谢你们来听哦，祝福你们。